我问他说有没有啥味道，他说没有。我叫胖妞说，和水一样有啥用？哼哼。就得这样，不然他那个哪里能看得了？就上次从广西回去了之后吧，估计就是那一段时间，它就效果特别好。他都已经，他从这边回去的时候就开始了，他又不按时。嗯，可以。现在吃一条，就等明天再吃一条。人家一天要吃早餐，晚饭吃一条，中餐吃一条就行。喝像喝水一样。那可以。他是隔一天一次。什么一天一次？说他是喝都不，他都不按时的，想到才喝，不想就不喝，哼哼。没规律。要是他按时的话，应该效果会更好。我要坚持像你那样。你说不能瘦成这样，瘦成你这样，你其实是没办法嘛。我要坚持，我要像你那样。笑死我说你像我这你家胖妞要是瘦成你这样，那就不得了了。不得了了，哪里得了？女孩子一般不是100斤就正常了吗？啊。就像还是要看身高吧，就像1米6左右，有个90斤、100斤应该是最合适的了。然后你的话，我就觉得还是要有个80斤才合适。你再长7、8斤肉，应该也看不出来，看不出来。你们看不出来我胖吗？看不出来呀、啊。不是我拍照的时候，我显得我这里还有这里好大，但是我现实中我就没有那么大，我也不知道怎么回事。哎，反正照相机有时候拍出来的效果，自己看着都不一样。你看以前我用那个苹果手机，有时候我拍一张出来，再怎么拍都把自己拍的变形了。然后，特别是我照镜子的时候，一大块镜子看着那个脸小，然后你开个视频，这个脸咋那么大呢？啊，他有些时候他可能。反正那个摄像头也有讲究。这个人要说话吗？不是嘛，就是像打，就是那个微信视频嘛。嗯。你照着镜哦，子，微信视频。你这个脸是很小的，然后你就跟人家打视频，你这个脸是这样子一宽啊，就上次，你在海南的时候，等你妈妈两个接了个视频，发了一个作品，我看着就是，然后上面那个就是脸上面好像就要冒得高一点。这里好大。这好宽，嗯，也不知道怎么回事。对。我说呀，哎，就是你拍照的时候，你就看，有时候我就看出来，你。手机稍微拿上去一点，看到那个脸型又不一样；稍微拿下来一点，看到脸型又不一样。这样子就不一样，对，然后你这样子又不一样了，不知道对怎么呀、啊。回事，没整懂。但是这个快手这个用了这个还好一点，如果用原相机，就像以前那个苹果相机拍出来，真的看到那个差距真的特别大。那也是，个吧，那个，我拍身份证的时候有一张不是我刚去海南没长痘的时候，那就是原相机拍的，这里，呵呵，
鼓鼓的呀。嗯，我说这是怎么回事呢？我说胖了胖了。所以有时候相机拍出来你也不要相信。那些在手机上面嘛看见我胖了，但是一来到现实中他说哇塞，你在手机上面你跟你妈差不多大，为啥一来看那么小个呢？哼哼，不知道啊。还有一个原因可能是你平时也是坐着的。坐着的就看不见。你看你就像我一样，虽然以前身个子还是算比较高的了，但是你坐着你随便怎样你也看不出你身高很高。看我家臭屁虫就知道了，拍照他那么小个。主要是你不要跟你表妹坐在一起，跟你表妹坐在一起之后拍出来更明显。不喜欢跟他能够把我压弯。不管是宽度还是高度都感觉他，你在他面前瞬间已经小了好多。后面我看不见我了，看不见前面，打完了。看不见我长什么样。然后你表妹在你面前就好比是一座山。然后我家臭屁虫也是，你照着手机嘛，它很矮的。然后你看。然后你跟它一比。坐在一起一比较的话就明显了。哇塞，他那个脚老长。对呀、啊、你小妹的又遇到个子还是算比较高的。嗯，他那个子还是。就是他那个腰老是这样子。不知道怎么回事。我有一个。也有一个也应该是属于表妹吧，她也有1.73米。上次来我们家的时候，我看见她坐着的时候也是那个背驼的，哎，看着都快弯来变形了。对呀、啊，我妈就说。他们是。为什么这些人都是驼背呢？对，反正她现在还小，她就是养成了那个习惯，以后慢慢的把那个习惯改回来就好点了。就以前我在学校的时候，我也记得有初二、初三的时候也有那个习惯，把背挺得直直的，感觉好累呀、啊。然后一弯着腰，感觉好舒服。对呀、啊。然后我妈说，可能是个子高的人都是驼背的。主要是那个习惯没养好，习惯养好了之后，腰背上的力量要大一点了，他就。就不容易这样弯腰驼背了。我觉得你是不是在剥那个玉米，然后那个灰，弄到你脖子上，我看你一直都在挠。嗯嗯。然后加上刚才太阳晒这边。还好你没去打骨子，要是打骨子的话真的那个灰才是受不了，把我养死了。对呀，以前我也去有帮我外婆他们打过一次，那时候是用镰刀割嘛，啊，割了之后去打了一天下来，看那个手啊腿上全是那种稻草割的那种一条一条的那种伤口，疼得很。要是你这种皮肤估计也是受不了。受不了，你看这个玉米我都这里那里挠这里挠。对，主要是这个玉米那个糊上面也有灰。待会儿
弄完了再洗个澡应该要好一点。洗完就好了。你妈妈今晚上是不是还要去吃啊？是的，亲戚。你们那里中午只吃一顿就行了，是吧？要吃两顿，有时候有什么事啊，早上、中午也吃一顿，然后晚上也吃一顿。哎，其实我觉得你在轮椅上靠。